会没有问题，就换我有问题。这里的问题，第一个是跟前面一样，我们会问你同一个时间不同地点，同一个地点不同时间，请问你他的白天比较长还是晚上比较长？但是也有别种的考法啊，也有别种的考法，我们来试看看。来，这边有一个地球公转，然后呢，画完图，写上甲、乙、丙、丁，随便挑两点，比如说我现在挑甲到丙，问两种问题，第一种问题，白天长还晚上长？第二种问题，白天会渐长还渐短？我先问第一题，白天长还是晚上长？从甲到丙，第一个答案叫做白天大于晚上，第二个叫做白天小于晚上，第三个是白天先大于晚上后小于晚上，第四个是白天先小于晚上后大于晚上，哪一个？地球公转从甲公转到丙，来，老师说过了，看这个图要先认出来谁是春分谁是秋分谁是夏至谁是冬至，第二个你就知道它直射哪里，然后因为知道直射哪里就知道它如何如何。来，我们对不起，要少画一些东西，这样正，这个要知道哪边是北边，我们就正常一点，上面是北边，然后它应该怎么转？逆时钟转啊。来，请问你应该是谁？甲共转到丙，白天长还是晚上长？白天一，白天都大于晚上；二，白天都小于晚上；三，白天先大于晚上后小于晚上；四，白天先小于晚上后大于晚上。哪一个？帅哥美女，停车站借问，都选 Number 十七号应该没有吧？十四号，也没有十四号。Number 十三号，十三号谁？十三号哪里？来，十三号，起立。你的答案，来，再找一个帅哥男，帅哥男，三十号有没有？三十号，帅哥男，来。然后走到你面前来看看你的脸吧。不要不要。来。你答案哪一个？你觉得是二，请坐。女生，换你，你觉得是哪一个？哪一个？你选第一个，请坐。有人选第一个，有人选第二个，有人选第一个，有人选第二个。好，来。第一，谁下？这个是北边，谁春谁夏至谁冬至？左边夏至，北边朝太阳嘛，对不对？有一个同学说，北边朝太阳就是叫夏至，好，这个叫夏至，这叫做什么？冬至。好，来第二个，谁春分谁秋分？看转动方向，讲过嘛，对不对？北边叫做夏，照北边朝太阳叫夏至，南边朝太阳叫做冬至，然后春秋看转动方向嘛，逆时钟转，夏天完换谁？秋。秋天换谁？冬。冬天换谁？春。好，来，再来，甲到丙，先从甲到乙，从冬至到春分，请问你阳光照在哪个半球？南半球。阳光照在北半球，北半球白天长；南光照在南半球，北半球白天短。所以从甲到乙的过程是日小于夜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然后呢，再来，那从春分到夏至，阳光在哪个半球？北半球。阳光照在北半球，北半球白天长，所以从乙到丙是怎么样？日大于夜，所以从甲到丙怎样？刚开始小于夜，然后大于夜，先小于夜后大于夜，可以吗 ？OK 吗 ？OK。这就是第一个白天长还是晚上长的问题 ，OK。接下来第二个问题是问你白天会渐长还是会渐短？
就是白天会越来越长还是会越来越短啊？哪一个？第一个一样，白天越来越长。第二个，白天会越来越短。第三个，白天一开始越来越长，然后来越来越短。啊，第四个，白天开始越来越短，后来越来越长。哪一个？阳光照在北半球，北半球白天长，越北边白天越长。下一句，阳光越往北边走，北半球白天就越长。OK， 南半球相反，照南半球相反。OK， 好，那这样的话，从甲到丙的过程中，北半球白天是越来越长，还是越来越短？还是先越来越长，后越来越短？还是先越来越短，后越来越长？请注意，那个阳光是越来越往北，还是越来越往南？还是先往北，再往南？还是先往南，再往北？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就是这样，就是我刚刚跟你讲的解题的想法，就这样而已。好，已经，我上面已经告诉你了，甲叫冬至，乙叫春分，丙叫夏至，丁叫春，帮你写好了，应该就很简单了，应该就很简单了。停车暂借问。贝尔号。八号。八号大小姐。你答案哪一个 ?A, 一二三四哪一个渐长渐短先渐长后渐短先渐短后渐长。啊你多大你看这么多天都跟比一啊一先渐长啊请坐。换个帅哥男，帅哥男，你们二四，二四啊，帅哥男，二四，来，你也来，你也选一哦，大家都选一，很好，请坐下，大家请坐，答案，这是哪里？南回归线，这是哪里？赤道，往哪走？往北走。这在哪里？赤道。这在哪里？北归线。往哪走？往北走。所以从甲到丙都往哪边走？都往北边走。阳光越往北边走，北半球白天越长。所以甲到丙白天越来越长，越来越长。OK 吗 ？OK。好，小帅哥美女，这里不可能用背的，因为第一个。箭头可以朝左也可以朝右。第二个我可以四时钟也可以第十钟。再来甲乙丙丁我随便挑两点。我可以挑甲到丙我也可以挑乙到丁。我可以挑甲到乙也可以挑丙到丁。对不对还可以挑丁到乙。所以你不可能是用背的把答案通通给它背起来。所以要了解很容易了解就是我现在在上面给你显示的话，阳光直射北半球，北半球白天长，越北边白天越长。像今天，像 today， 一月三号，东京、台北、马尼拉，谁的白天长？阳光照在南半球，北半球白天短，越北边白天越短，所以东京最短，马尼拉最长，这样就会。阳光越往北边走，北半球白天就越长，基本概念就是这样。所以这上面就是解题的方法，把这个记住拿来判断就可以了。请问有人有问题吗？没，很好。